有没有姐妹和我一样，本身是有双眼皮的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双眼皮越来越小，结果就又厚又肿，双齿下垂，看一下是特别肿的。用了一个 DIY 的自己去裁剪的这种宽的，结果贴上之后特别的尴尬，那还得用我们家这种蕾丝的聚水晶黏，不需要涂抹胶水，加到涂了眼影的眼皮上，也能快速的和眼影融为一体，在正常的社交距离是看不出来你这个是假的。贴上之后调整好位置，我们就按压服贴，等待个几秒，等到清水彻底干透，我们再去睁开眼睛。这样贴出来的双眼皮才能隐形又自然，防水防汗，清爽不黏腻。整个夏天的话，它也是不会蒙眼睛的。